Miss 恋上13岁女生，一星期亲热三次。男仔头嘅29岁被告蒋家燕再次出庭，头发比三月长咗。已经冇教书嘅佢，寻日否认08至09年间四度非礼13岁女生，同藏有对方两幅裸照、两段双方裸露嘅短片。案情话，当时被告系女生嘅班主任，成日传短信同倾心事。被告同警察讲，清楚记得08年三月学校旅行系佢哋嘅定情日。佢仲成日带女生上父母同自己屋企亲热，一星期平均三次，揽揽石石，仲揾震荡器同手指插女生下体。女生主动揾手机拍低佢哋嘅亲热片段，啲片后嚟喺被告嘅手机同电脑度揾到。被告话学校冇人知佢哋嘅关系，后嚟女生带去见家长，仲同对方嘅妈妈去台湾旅行，被告认为关系被接受。去年分手，被告转去德望中学度教。女生妈妈曾经叫被告唔好再搞佢个女，否则会搞到佢冇咗份工。之后女生妈妈发现被告移情别恋，女生知道之后好激动，仲大爆双方有性关系，聆讯星期一继续。